家元宵节快乐！今天的确是美好的一天，大清早传来好消息。大家还记得前几天的一个突发的意外小插曲吗？过几天会有一个结果出来嘛？然后所有的结果就是平安度过。然后呢，我们这边就是继续安静的。开心的等就可以了，配合着时机，总之会让大家看到想要看的结果。还有一个就是，以后呢，我呢自己呢就不能再说太多关于不能说的一些层面的东西了，所以这个一定要低调，大家一定要就是帮我也监督着我啊，千万不能让我一下子嘴秃噜瓢了又坏事儿啊。我呢因为一不小心就容易说多了，说得太清楚了反而不好，大家也懂得，很多事情呢就是特别是一些商业核心机密，这些属于商业泄密，这个真的是不能多说的事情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监督我。现在大局已定，大家呢该知道的其实都知道了，也不用再去说知道的更详细了，飞机飞上天咱们还要去研究它怎么制造的，对吧？不用去再想那么多了，避免一些不必要的插曲。总之，我们平平安安的、顺顺利利的，我们到达目的地，对不对？拿到我们想要的答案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就安心的等。很多事情呢，并不是大家所想的那个样子，因为我们呢，包括一些政策面的东西，是因为前期的原因。所以他把那个日期往后移了，不代表我们进度往后移了，这是两个事情。所以很多事情呢都是自己误解，真的是自己的误解，但是该出来的是肯定是要出来的，很多一些东西呢它必须是有一个互相配合的过程，对吧？你这个时机不到它就出不来，否则它不是出来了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很多事情呢我们就安心等吧，我们也不用猜了，就等最后的结果。总之一切都在路上，反正呢，我们肯定是很快了，不会等很久了。